李菁、姜昆前不久出席座谈会，提出两点问题，明里暗里在内涵德云社，到底是不是真的在针对德云社呢？而会议上备受关注的戴志成、何云伟、周伟等人却没有出席活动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接下来开始我们今天的视频。首先，座谈会第一点就是针对最近娱乐圈的风波。李菁称，饭圈乱象中出现的应援打榜、拜金攀比、网络暴力等现象对曲艺创作危害很大。而凑巧的是，德云社的成员最近刚好在娱乐圈有过不小的风波。8月24日，有网友发现张云雷的个人工作室微博账号被封了，张云雷以及德云社都没有做出回应。一部分人认为是社交软件自身的问题，说是因为软件系统崩溃了，但是有一部分粉丝认为是因为赵丽颖，说是因为一条微博被赵丽颖的粉丝举报然后封号了，这里面的关系就太复杂了，涉及饭圈的内容，德哥就不多做解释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自行讨论。其余的一部分人呢，则是认为这是妒忌德云社的人在报复，因为张云雷的个人工作室平时只是发布一些照片和日常活动，并没有过分的言语，不会无缘无故的被封，应该是德云社的黑粉举报的。张云雷以及他的粉丝对待这个问题也是格外注意，近些年一直低调的不行。前不久，张云雷还获得了央视全球流行音乐金榜的冠亚军，不是张云雷的粉丝可能都不知道他有这两首歌。当初官方媒体发布歌曲时，张云雷以及粉丝都没有过分宣传，这个奖得了好几天，张云雷以及德云社的各位都没有发文祝贺。要是不关注德云社的人可能都不知道，其实张云雷低调也不是最近才开始的，是从去年成立张云雷个人工作室就开始这样了，即使他有活动也不会大肆宣扬。当初张云雷被央视点名的事情对他影响挺大的，先是砸挂了张火丁老前辈，后来砸挂汶川地震，两次包袱用得不恰当，差点就直接封杀了。德云社对他处罚除了钱以外就是停工，甚至把他参加过的综艺节目也被批掉。第二点就是姜昆再次强调反三俗的重要性和艰难性，还创造性地提出了反对四缺的概念，就是演员要有四盏灯，一个是方向，一个是标准，一个是责任，一个是底线。反三俗从来没有停止过，只是被大家遗忘了。十几年前郭德纲三进北京就是为了加入主流，加入体制内，但是当时的郭德纲没有师承，不是正经的科班出身，后来在北京为了有口饭吃，迎合当时的观众，说一些所谓的理论梗。当时郭德纲认为大俗即大雅，我们反观姜昆，他的师父是相声大师马季老先生，他也一直走的高雅路线，上春晚去晚会，有过不少好的作品。1987年时凭借着虎口遐想一夜成名，他一直都是在大舞台上表演，当然都是歌颂传播正能量。后来他成为曲协主席后就开始推动反三俗，当时的郭德纲终于度过了最艰难的时刻，认了侯耀文为师，当时也获得了不少群众的认可。可是好景不长，侯耀文去世后，郭德纲的处境越来越难了。姜昆提倡反三俗，郭德纲认为大俗就是大雅，主流和非主流的较量从此就开始了。姜昆在以往的采访中就曾说过，把相声比作宝塔，真正能厚到达塔尖的，所做的内容还是要健康的向上的。当时的郭德纲血气方刚，睚眦必报，不仅创作了相声我要反三俗，在自己的相声中也经常回击当时主流的言论。他说道，为什么电视里演儿子爸爸的关系都知道是假的，在相声里就不行了。四月底也是德云社天津分社开业前夕，曲协还发了倡议书要七七糟粕，更是提出废除开箱封箱活动，严禁恶俗理论梗以及三年学徒两年效力。不少人都觉得这是和郭德纲过不去。开箱封箱并不只是德云社里有，在主流也是存在的。现在的德云社已经很少有过分的理论梗，主要是郭德纲年轻时用过荤段子，但是当时他还是个名不经传的小角色。德云社现在已经完全放弃了这些。之前德云社封箱节目单上，张九南原定的节目叫翻四倍，后来演出时临时改成了老两口，在当晚连背了四个贯口。五队兵，五节鞭，鞭打上将；六队兵，六花棒，棒打天明；七队兵，七星剑，吹毛利刃；八队兵，八环刀，刀闪红缨；九队兵，九道锁，锁人绊马；十队兵，十列弓，弓赏凋零。由打里面划出来。德云社已经很小心的在避免这类问题的发生，还有所谓的三年学徒两年效力。栾云平栾副总在九字科招生直播中解释过了，
只需要支付自己的住宿费用就可以了，并不需要效力。而且德云社从来没有这样执行过，最近几年郭德纲也用自己的实力证明了，现在郭德纲俗是通俗而不是三俗。不仅自己的徒弟岳云鹏连续几年登上春晚的舞台，也渐渐地得到了不少名家的认可。比如我们前面提到的马志明老先生与杨毅父子，在德云社天津剧场开业时还曾亲自到场祝贺，并称郭德纲为王。回到我们最初的问题，主流到底是不是在针对德云社呢？其实德哥觉得一点也不重要，因为现在德云社的地位已经无法撼动了，也不像十几年前一家电视台与400家媒体的联名抵制就能把德云社搞垮。当初的倡议书也是对德云社没有一点影响，德云社依旧该卖票卖票，该上节目上节目，只要德云社做好自己该做的事情就可以了。而姜昆的徒弟周伟这次却没能出席活动，不知道是不是在河南捐款事件中受牵连。当时周伟在自己的短视频平台为河南加油，视频的评论都在问你捐款了吗，大家都觉得他肯定不会回复，结果他的言论真的是让人大跌眼镜。也不说捐没捐，直接和网友互怼，他回复对方傻孩子，你就是我捐的，回家问问。不止这一条回复，下面还有十几条回复都是在和网友互怼。周伟身为国家一级演员，曲艺家协会理事以及天津北方演艺集团的总经理，不应如此。果然不久后他就出来澄清，说自己的账号被盗了，这些言论都不是他说的，这次没能出席活动可能就是因为这件事的原因。郭德纲这么多年以来一直饱受争议，现在很少像以前一样回复外界的评论，毕竟清者自清，这么多年来他的成就大家也都看在眼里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结束了，期待下次相见，听德哥聊不一样的德云八卦。